新的一年祝福大家每天都喜笑颜开，事事得心应手，荷包年年有，能量满满，今非昔比，和爱人天长地久，扬眉吐气，张灯结彩，让别人都钦佩不已，好运加持，紫气东来，家中年货多多，琳琅满目。你有没有爱过一个人？你有没有恨过那个爱着的人？这些年，我常做一个梦，梦中有一个女子的背影，我看不到她的面容。每每梦醒，我总是心痛难忍。是谁？我这个人呢，最怕着凉了，我一着凉就睡不好觉，我就会起来梦游。我梦游很恐怖的哦，难道你不怕吗？你不梦游也很吓人哦。沈老爷托孤托得这么认真，别推辞了吧。夫人不必试探我，我此生唯你而言，绝不纳妾。你叫我什么？夫人啊。要不然咱俩打个赌吧，看谁先拨开云雾，怎么样？你想赌什么呢？要是我赢了，你就放我走。那若是你输了呢？那就任凭你差遣呗。我不赌不也一样吗？燕丹，我想让你明白我的心意。我最想守护的人就在眼前。燕丹，不要再奢望了。这一世，我是一只妖，他是中药师。天上地下，我永远避不开你，就把一切都当作一个对抗的游戏。刚开始我很讨厌他，可是后来我不知不觉地喜欢上了他。这个人救我，伤过我的心。但他跟我说，他肩负着终生，他的心里不能有任何的牵挂。那个时候我不明白他是什么意思，可是我现在明白了。如果有一天我动了情，可是我没有伤害任何人，我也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你会杀了我吗？我会杀了你。他是帝君，天庭的天条，他最终是不公。他说过，神仙就要断情绝爱。既然他已经认错了你，那就如此吧，就当是一场梦就好。那你告诉我，你想要什么？你说你爱我，那好。我问你，你愿意为了我放弃你的性命？我愿意。我是红颜，是你的，你要拿就拿走，只是
弃妻而逝。你曾经欠我，曾经欠我，如今还回来，从此以后我们两不相欠。若一切回到最初，沉香重燃，你是否可以回心转意？何时了？一山更比一山高。你们在谈话，但你俩肯定得抱着。他反正我把他抱到我的怀里来。他张晨，因为三姐在，你才在。我跟你说，不要再做帝君了。就做一个同志小儿吧。竹子里细写的情不知所起，原来就是这种感觉。我一直在心里想着，你相信我。从始至终我对你的爱片刻的东西，我已心绪苍生。